Aloha 的同学们，喵咪大战争时间来，好不好？我们今天的话呢，大家有几个很特殊的事情可以跟大家宣布，就是我们之前的话，好不好？没有被骗，好不好？初次转单折扣是终于出现啦，所以没有什么太大问题啦，好不好？然后再来就是我们的圣诞节活动，我们的新角色来了，各位。上次有跟大家讲，好不好？来的话，我们应该会去抽一波，但是先等他有必中的时候再抽，大家可以先不用那么着急，好不好？那今晚来跟大家介绍一下啦，我们的这一次圣诞节转蛋曲，新的圣诞美少女军团们登场了，然后再加上就是今天我们12月21号的时候有罐头半价啊，舒爽舒爽，好。那我们今天就先来跟大家介绍一下我们的那个角色，因为上一次是日文版来看不太懂哦，新增的就是我们这个。前田庆次，圣诞庆次，好不好？带给好孩子整袋礼物，带给坏孩子整袋惩罚啊！那对大家来说是惩罚还是好处呢？啊，都可以在下面留言告诉哲平了，好不好？我们来看一下啊，这个雪人骑士雪白八戒漫画整评是有的，好不好？这个体力高、攻击次数多的角色，对上天使敌人和逆星战士很耐打哦。然后进化之后的话，一样的那个性格，然后是我们的三维有所提升，应该是没有什么问题。再来是我们这个圣诞树地，喜红悟空猫，攻击稍高啊，体力攻速度快移动速度快的角色，三维攻击天使敌人和逆星战士，范围攻击集体的形态哦。那进化之后也是一样，三维有所提高，然后他们加上现在三阶的话都会进到二阶的话都会有那个颜色改变哦。好，再来是我们的这个圣善修女，好不好？斐然悟净猫这边的话好像就只有这个圣诞树地没有吧，那个这两个这个圣善修猫跟我们就是那个八戒好像都已经有了，攻击力高，攻击频率稍高的角色，有时候让天使敌人和异星战士动作停止，好不好？暂时动作停止也还算是不错，然后进化之后呢也是三维有所提升，然后圣族猫护士这个我就没有了，高攻击力与超高超长射程千倍的角色，有时候能打飞天使以及异星战士，并使其动作变慢移动速度变慢，进化之后变成我们的圣母猫护士，其实我觉得进化之后好像更好看了，但是它好像比较少上色，我觉得它好像是纯白的这样感觉。好，那一样三维有所提升哦。再来是我们这个冬天使希儿跟这个小坦吗？还是小球？我不知道，移动速度快也兼具攻击高与攻击速度多的角色哦，能给予漂浮与天使敌人超大伤害，好不好？这就是我们那个三连击的。其实大家可以把它理解成就是原本的属性改变成其他颜色啦，但其实效果应该都是差不多的哦。好，再来是我们的这个圣诞骑士，好不好？大家最喜欢的妹子登场喽，攻击力高，对上红色敌人很耐打，同时体力减少时攻击就会大幅上升哦。好，这个没有问题，他这是对红色敌人耐打，因为之前是对我们黑色敌人，但是他缺点就是我们的活动角色他是没有办法三阶的，这是比较可惜一点点的啊、哦。好，那这个的话呢，我们就等半价啊，不是等必中的时候我们再来抽一下，那希望是可以把那个大家最喜欢的这个圣诞妹子带回家。好，那我们今天的话呢就继续来打一下我们的风云猫咪打啦，最近真的是一整个魔咒、哦、上次打到了43楼，43楼这边是我们的这个异星军啊，这是不死军团哦，这个的话我记得我之前好像应该是不会太难打吧，我记得好不好，这个是我们的那个公墓五藏，我记得应该是不会太难打，应该啦，我只能说应该，好不好啊，如果输掉就输掉吧，那一样带个 MAX 啊，我不想再冒险了，好不好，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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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43楼 Let's go，这关是公墓五藏哦，那我记得我之前的话，这套队伍的话应该是怎么打呢？我也忘记了，好不好？应该是那个怎么打啊？忘记啦！到时候真的不行的话，我们再看一下能不能那个去看一下自己的影片哦。应该是还没有要，应该是直接就破盾了吗？应该是直接就破盾了吧？应该吧？我不知道，应该 maybe 也许或许哦，因为我们是有带 MAX 的，所以应该不用怕，直接破盾好了。然后公墓的攻击力的话感觉也没有说那么高，所以比较大的敌人应该就是那只不死山猪，那不死山猪等他刮地板之后呢，我们再派那个我们的这个，好不好，再派这个出去打他应该没问题吧，好不好，然后再加这个，加油，拜托各位，你们行的，快暂停他， nice， 赶快在他那个过来之前哦，先把他给打死应该会比较好一点的， nice， 赶快暂停他，拜托你们暂停啦、我真的觉得电锯猫跟纸做的一样拜托暂停他，先把他 KY， 哇，我们就要被后面的 KY 了，你们知道吗，然后要叫一下这个，不是啊，你到底有没有在
你到底有没有大哥？你有没有在？有没有在给他暂停呐、啊？不要闹哎、欸！会死人呢、欸！哇，来了来了来了！那个袋鼠来了。袋鼠这边的话，我们应该就是钻地板的时候先挖出来，好不好？先挖出来，然后赶快先暂停住，好不好？我求求你们了，我们现在还没把出号机叫出来，有点麻烦。不是啊，哥，你们不要闹，又挂掉了！快呀、啊，快呀、啊！OK， 没问题，就是稳住一点点，稳住一点就 OK 了。不要！哦，又来另外一只，太快了吧！太快了！小金牙啦，莫躲，哎呀苦啊！先暂停住他，大哥，快点，先暂停住他，我求求你了，就拜托，不要闹！公墓应该还打不到我们，应该 OK！哎呀喂呀！暂停啊，大哥！惊死我啊！进来哦，暂停哦，不要一直传送啊，哭啊！哎呦呦呦，打死了！哦，一直传送在传几点的？应该只有那两只，对不对？我们没记错的话，应该没了！拜托，真的没了！然后地鼠不要再闹了，你们赶快先往后退，拜托，我们要把你们打死，不然我们又要打不赢了。我觉得我之前那两关会输的原因是因为我没带 Make， 这一次我们直接带 Make 的话，应该、当我没说。等一下、后面还有一个比较麻烦的那个来了，伸出，袋鼠一定要伸出！哦，怪就直接被我们暂停了，那、不要哦！天哪，打呗！好恐怖哦！我天哪，干嘛？太久没打啦，不要闹！怎么还有啊？哎，不要闹！会输！会死定！你不要！你给我退！赶快打死他！不要！3559滴！不要闹！不要闹哦！拜托！啊！人生。梦如如常，我的天！哎，那没关系。那我觉得一开始应该就要把阵线先往前带了，你们怎么看？然后第一次应该要先出的是那个，要先出那个出号机了，好不好？这不出有点麻烦，先存点钱包。哎呦，烦呢、欸！原本可以的，怎么这样子？先把公墓卡在前面。想一下哦。来，这只先。行不行啊？拜托啊！速解猫做事情，我们就一定可以赢，好不好？不要在那边闹了，你一只也是可以暂停住的，你不要在那边跟我耍543788，好不好？但是我这边好像有点失误，因为我应该把那个猫炮留给那个的，留给袋鼠的，好不好？你先暂停住它，先把它清掉，拜托，出号机，你可以，好不好？你可以，不要浪费那么多时间在处理它，先把它清掉。后面还有一只袋鼠，我要赶快叫出那个弟弟砖，好不好？不要闹了，不要闹了，行不行啊？哦，nice， 都出来，没问题了吧？不，很有问题，袋鼠不要让他嚣张，七七八八。救救我！请爸爸救救我！哇，然后待会还会有那个，好不好？还会有那个，还有地鼠。那除了地鼠以外，还有那个另外一只山猪来了，来！休想钻出来！卡莲贝出来！好，没问题，反速到了。然后天子炮一定要带啊！天子炮不带的话，就准备被打死，好不好？哇，不要闹啊！我怎么感觉每次打风云猫咪塔都是全新的关卡啊？赶快处理掉它，出号机！你就不要传走，不要一传哦，不要一传哦。待会还有那个袋鼠哦。你是
哦，一直传几点啊，一心有心地鼠。妈妈没教你不要这样那么嚣张吗？太强了啊！哎呦喂啊，小精灵被打死了，赶快赶快赶快继续往前带好不好？等下一次的那个，等下一次的那个，这个袋鼠先不要开那个，先不要开那个挖掘，好不好？先不要开炮，等那个山猪来再看。哇，你怎么钻到后面这么后面？哇哩嘞，完蛋，死定死定死定，钻太后面了吧？大哥，我们这边要被瓦解了，别想钻，赶紧被出来！不要闹啊！要进化掉了！呦，我们现在越战越勇了！哦，拜托不要闹，不要出事！我不想一直受这个魔咒诅咒，好不好？今天原本看到新卡池开开心心，还有正妹，对不对？拜托让我赢一下，应该可以了吧？应该稳了吧？我好怕，文字一出是不是要出事情了？有，应该没了。我记得好像就两只还是三只吧，对不对？已经差不多要清完了 ，OK 了吧？应该可以了吧？我可以松一口气了吧？可以了吧？两只初号机呢，好不好？两只初号机出来应该是没有问题。哎呦，吓死我了！果然还是得开 Max。我觉得后了40层之后的话，基本上每一关应该都要开个 Max 吧，要不然没开 Max 真的是比较尴尬一点点。nice， 没有问题。nice 啊！进化它，打爆它！啊，完了，被我们冻到没办法再动了，不能自己。哇，但是它一下其实还是非常非常痛，说真的。揍它！连环咒，喷他，阿塔爆他，叮咚他，可以，那也是进化掉了，好不好？好了，43楼，好累啊、哦。好，那我们今天主要就跟大家介绍，就是我们的圣诞节啊，快到了，今天是21号了，好不好？大家看到这部影片的时候已经是22号了，好不好？那就祝大家，还没有，到时候再跟大家祝圣诞节快乐，因为会遇到。好，我们这边的话呢，就来好不好？跟大家宣布一下，我们最近的那个新卡斯登场了。然后我们的千天庆次圣诞版，登场了，希望大家都会喜欢那只妹子，好不好？人家是萌老虎呢，哦，大家不要对他那么排斥哈。好，那我们今晚是顺利打的，因为我们的43楼真的还是蛮惊险的啦。所以风云猫咪塔说真的后面还是没有那么的简单，但是其实就是这样才会好玩的，好不好？那期待我们的那个猫蛋之后有更多活动啦，我是希望明年2021的时候有一些新的东西，因为宇宙篇已经出了蛮久一段时间，应该要再开一个新章节，我觉得应该会还蛮不错，或是他们其实都有在加开了，就是真传奇后面的东西嘛，反正我们就慢慢再继续跟大家带一些真传奇的东西了，好不好？那大家如果还有一些就是更简单一些攻略方法的话，都欢迎在下面留言分享给一些需要帮助的观众朋友们知道，好不好？这边的话就靠自己的方法。那这边观众朋友们如果想要知道一些不错的攻略的话，可以去搜寻更多一些猫战的攻略组，因为这边是拍给自己看的，就是我的一些回忆录啦。那大家如果想要看一些攻略的话，都可以去看一些大大哦，然后也可以在我的留言区跟一些大大讨论啊，或是留下你问题，应该蛮多大大会去帮你们解惑的喽，好不好？那我们继续玩到这边了，我是水平，再见喽，大家拜拜啦！